欢迎收看四圣走的视频啊！今天我要做一个事情，大家看一下这个火狐浏览器的这个扩展，它这个扩展为什么无法注册的问题？这个扩展以主题从这里打开吧，从这里打开扩展，随便搜一个东西，随便搜一个东西，然后进入这个扩展，大家看一下它这个火狐这个扩展中心为什么没办法登录或注册？好，我们点击这个登录，大家看一下。我明明这个浏览器的账号都登录的情况下，那么你这个火狐这个中心就应该是可以用这个账号登录的，对吧？这个理解方法没有问题吧？好，那么现在我们输入密码，输入火狐浏览器的密码进行登录。它会提示什么呢？它会提示未知账户。那么我们点击换个账户登录。你看，这不是脱了裤子打屁吗？这就是火狐的浏览器，大家记住啊。这个四寸图也把10636有线，好，我们点击登录。好，你看点击登录以后，它居然是点击创建账户。好，那我们再创建账户吧。说句实话，这种浏览器它没有最垃圾，只有更垃圾啊！我们这里输一下。好，我们点击注册。最神奇的地方在这里哈，大家看一下，这里输验证码。好，我要这里要拼手速哈，我去。快快快，拼手速！这里要拼手速的，这里，这里要拼手速啊！快快快快！好，慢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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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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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个时候已经过去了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你的确认邮件被退回了，邮件地址输错了吗？你看这里，看到没有？看这个时间，这个时间，看这个时间没有？这什么老汤玩意儿？这正在等待被输入验证码的过程，它为什么会弹回来了？这个，你看，这什么老汤玩意儿？这个，这换了一个浏览器也是不行的，这个是自带的浏览器，神经病嘛？这个，输入有效的邮箱地址，这个邮箱地址它没有效嘛？然后它提示你这个有。是，他就是在等待这个输验证码这个过程，他居然会自己弹回去，然后你根本就来不及，什么老汤玩意儿，